我罗侯帝都是魔域尊者，诛天灭地，无人可挡，用得着对你这种重置说谎吗？即便这份元神变作楚玄机之时，对你动过情又怎样？与你海市蜃盟过又怎样？不过都是些逢场作戏、缥缈虚假的东西罢了。他以前不懂，现在有了我的所有记忆。 只会明白那些真心实意天长地久，才是最大的笑话。你为什么从一开始就不相信这些？你到底经历过什么？雨思凤，你以为在楚玄机元神上留下的那一抹记忆，就可以让你为所欲为，不会送命吗？ 好，我让你看看对我罗侯季都出言不逊的代价。玄机，思凤，你放开他，放开他，不要伤害思凤，放开他，我不许你伤害思凤。 你放开他！你到没有？你思凤，玄机，思凤，玄机，思凤，你快离开这里！我们说好生死不离的，我怎么能抛弃你不管呢？ 玄机，他一直都在，他出现了。我说过，你杀不了我。玄机他不会让你杀了我。我是念在你曾多次护过我元神的份上，所以才对你手下留情，饶你一命。不过你不要把我的仁慈当做你的筹码。我已经封住你的经脉，在找到金翅鸟之前，给我老老实实待在魔域。